安全检测，插座安全绝缘测试器，含漏电跳脱功能。操作简单，只需将测试器插上插座即开始测量。仪器具有漏电保护测试功能，按下漏电测试键，当电器跳闸，表示漏电保护正常；若无跳闸，则表示无漏电保护。测试结果会以指示灯的方式显示。当线路正常时，左边和中间的指示灯亮起，只亮中间指示灯，表示缺零线；只亮左边指示灯，表示缺地线。所有指示灯都不亮，表示缺火线；3个指示灯都亮，表示相地错并缺地线。左边和右边的指示灯亮，表示火零线接错；中间和右边的指示灯亮，表示火地线接错。